大家晚安。我们那个中场休息结束，然后现在下半场呢，我们刚刚又有一个报名的朋友，他叫做黄格里拉。那我们就也在这边跟那个外面的朋友，还有刚到的朋友讲一声，我们这个活动叫唱作俱佳。那现在还有一个名额，如果大家有想要上台的话呢，我们现场有提供电钢琴跟这个鼓。哎，可以去报个名，然后上台演唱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掌声欢迎那个黄格里拉。